海公子啊，你迷倒小女的迷药是从哪儿来的？它的成分如何？有没有解药啊？大帅，这个药就是最近在我跟朋友之间流传的，我是真不知道它有没有解药啊！一旦女的用了这个药，就会听话。我对天发誓，我真的是第一次用这个药，主要就是因为白灵犀，主要就是因为白小姐她长得太美了，我就想约着她一块赏灯，谁知道就鬼迷心窍了。畜生，我打死你！我畜生，我徐局长，像海公子这种罪应该判多少年啊？下药致伤，强奸未遂，按罪当判5年。10年？15年？30年？大帅啊，大帅，犬子不懂事，都是我为父的错。我求求你，求求你了，你让犬子下半生蹲在监狱里，这不是要了我的老命吗？都是做父母的人，谁愿意因为年轻一时糊涂毁掉自己的一生呢？白公子啊，你也是个堂堂的男子汉，为什么沉迷于这种苟且之事且不能自拔，毁掉自己的青春呢？要避免牢狱之灾也不是没办法，来我白某部队当兵吧，跟着子陵当差，既能报效国家，又可以将功补过，你看如何？白大帅，您的意思就是我加入白家军，我就可以不用坐牢是吧？作为白家军的一员，江城警局就管束不了你了，也判不了你的罪了。哎，好好想想啊，兵不好当的。白大帅，我干，只要不让我坐牢，你让我做什么都行。男子汉大丈夫，一诺千金，握手为定。你现在是我白家军的一员了。子陵，军中贪赃枉法、侮辱妇女怎么处置？宋海老爷，白大帅赏罚分明，佩服。我看这宵夜也吃的差不多了，是不是该让我见见白小姐了？云先生，小女还在病床之上，你有什么要准备的物事吗？不需要，都带齐了。哦，对，让他跟我去一趟，我缺一个打下手的。那就有劳陈探长了。子陵，带袁先生和陈探长到灵犀那儿去。二位，请随我来吧。袁先生，白某就一个孩子，希望你能倾力相救。放心吧，大帅，这事儿我可不敢搞砸了，要不然还得劳烦您下人再裁一遍地，不是吗？